鹧鸪天，宋·朱敦儒。我是清都山水郎，天教纷覆雨疏狂。曾披急雨知风劝，垒上流云借月章。诗万首九千觞，几曾着眼看侯王。玉楼金阙拥归去，且插梅花醉洛阳。这首词的意思是说，我是天宫里掌管山水的郎官，天地赋予我狂放不羁的性格，曾多次披过支配风雨的手令，也多次上奏留住彩云，借走月亮。我自由自在，吟诗万首不为过，喝酒千杯不会醉。王侯将相哪能放在我的眼里，就算是在华丽的天宫里做官，我也懒得去，只想插枝梅花醉倒在花都洛阳城中。